再一次录一次。苏澳港。啊，我摄影一下。这录影哎，啊，这是录影哎，那录影的，那你按照录影，等一下啊，没关系啊，那你该录啊。好，我们有个调了那个。哎，你看他们这样，三体这样子拍。对。拉近。没办法拉近，拍摄影就没办法拉近了。对哦，这过瘾了，不错，啊，可以了，可以，我们一边走可以。哦，漂亮，哎，照过来，对，可以照到你，没关系。那个是拍的，有拍啊，对啊，那个人现在打开了，绿水老牛，是活鱼，对啊，非常好。
再一次啊，好，等一下哈，太顽皮了。下面啊，可以啊。我到，摄影有电池就跟他摄影喽。嗯，这个哦 ，My Home Backyard 啊。哦，对，哎，对对，嗯。倒一下哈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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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怕倒出来会黑的。哇！嗯，不料我这快下了一滩。一见天一样，我知道啊。哇，漂亮漂亮漂亮，真的漂亮！来，我给你弄。这是，这头变很大哦，没关系，头变很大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，好，可以，好，可以。对啊，下大油水，哇！你看看河边的水，那边有山洞，哦 ，OK， 好。好，来这边过吧。好，尾号叫做两滩涛，这地方也是热门的一个拍照场所。好，那到这个地方，各位有没有觉得越来越凉快？风越来越大。哦呦，大理石哦，现在九十几万，重哦，哦，都是人，大陆观光的，哇，看看，
电了，没看到没电池了。啊，我已经在录了，在录了，没关系，我已经看了。嗯，哇，一线天呢。吊桥在晃喽。你不对啊，不是啊，要在录影啊，这是什么东西？绕一圈嘛，绕车子这边。卡拉 OK 小吃呢？对，卡拉 OK 小吃。好，这是 A 狗 A 狗。哦，你骑着车。哦，来了，看来看。哦，司机在那里，司机在那里。哦，司机在这里。这尬掐，按下去就停止了。能拉起。
拉近，拉近。好，一定要拉近。拉近，再下去。啊，对对对对，要把这个他们说他们升高升高。风口石门山步道完善前面又都露营了，你要来露营了？露营的，啊，露营的，回去按下几条了。这样最好啊！那先这件，那件呢？要珍宝式的是吧？什么是珍宝式？那真的 view 最好。哦， view 最好。等一下，没关系，拍一下。哎呀，没电了，没电了。青青草原往下上走。啊。好，开始，开始。没事，不错啊，来听听牛场玩啦、哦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大家玩啦、啊，这快乐啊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欧洲房子搬过来了，哎，不错不错，以后有机会来这边度假，哎呦，一个晚上8000块，免啦，还可以打折啊，五折优惠啊，搭帐篷比较快，五折优惠啊，一个晚上8000块，吓到了，哎，等一下，等。对啊，普通时间是五折优惠啊，五折优惠啊，啊，这样子啊，我都5800吧，5800，可以，按下去就可以了。